龙种歌选用标准相同吗？雌雄在育种中哪个要求更高更重要？这个你说谁更重要，这个倒不见得有谁更重要，但是选择这个雌雄的时候还是有区别的。嗯，哎，这个你包括我打比赛啊，咱都简单的讲吧，就是好比你家有一些鸽子打比赛，你留鸽子，你雄鸽肯定要多飞几场比赛，对吧？雄鸽要多飞两年，因为雄鸽更多的去验证它，对吧？这样你留下的鸽子，因为雄鸽越飞得多，它的骨架结构啊，因为它成熟晚，雄鸽相对来说比雌鸽成熟晚。你要雌鸽呢，你要你家里有一棚鸽子打比赛，你的雌鸽呢，如果说啊挺快，这趟飞了前三名、前十名，你这样的鸽子你就直接可以给它留下去做种了。雄鸽不可以，雄鸽啊，你说飞一趟前十，说咱就留下吧。但是这样的尽量，如果说你为了说更严谨，为了你以后你比赛啊，这只鸽子延续性更好，尽量的给它多比几场。比出歌王是最好的啊，雌鸽有的时候单关快了都可以留种。嗯，哎，雄鸽呢，你对这个骨骼要求一定要高。嗯，雄鸽没有肉不怕，肉不好也不怕，但是骨架结构一定要好。嗯，得有一个好的骨架，钢铁龙骨。然后雌鸽呢就无所谓了，雌鸽你就是肉，因为你配雌鸽的时候你配好肉的它就出好肉的，对吧？这个雌鸽出身体，这个雄鸽出骨架嘛，哎，这肯定是有一点区别的。嗯，快手拥抱每一种生活。